我到底为什么要穿得干干净净的来吃凉皮儿呀？我觉得这辣子应该很香。这份是黑凉皮儿，它这个有点像四川的那种苕粉，我没吃过这样的凉皮儿。实话实说，我那好几块面去了。我又想吃麻酱，又想吃面筋，但是黑凉皮儿里边没有麻酱，高蛋凉皮儿里边没有面筋，我就一样点了一份。香。能吃一个你。它料是香香的，但是我不喜欢你这份的口感，肉头的。这里边是啥我也不知道，有点甜甜的，像花卷又像面包。偷来的面筋。这个辣椒很香，但是不是很辣，我觉得刚刚好，但是有点咸。我能吃吃你看吗？它这个面也好好吃，我觉得我这个好吃一点，你这个有点酸，有点苦。有絮掉到里面了。这个是好喝的。大郎喝药了，哎，大郎起来喝药了。这个味道挺神奇。这个高蛋凉皮呢，就是比较贴合咱们这边凉皮的口味。然后这个里边就是有很多的辣子，就是纯粹的把辣椒做成了食物，而不是单纯的佐料，很香，看着辣，吃起来一点不辣，非常香。但是量太大了，我实在是吃不了了。这个灰豆子它也不贵，你来了可以点一份这个，如果来的话，就是很难有一碗粥做的口味这么丰富，又甜又咸又酸，多少还带点臭。我今天就吃到这儿了，我太成功了。关注我呀！